行道树上挂了一个牌子，这是树的身份证，也载明了树籍编号。桃园市普查全市行道树建档，已经为2000多棵行道树挂上身份证。民众只要手机扫 QR code， 就可以知道树种、特色、树围、树高、坐标等等，还有图文说明，也很适合亲子学习。是还不错啦，至少让民众们知道咱们种这么多树是什么东西，这样子。觉得说树种也好，植物也好，包括花花草草。你越认识它，认识的越深，你就越带感情，越会去爱惜这整个的大自然。树的身份证里也有趣味小知识，像是相传无患子树制成木棒可以驱魔杀鬼，才被称为无患等，让民众认识行道树变有趣。而根据养护工程处调查，桃园市行道树有237种，大约8万棵，预计年底完成普查，明年底完成身份证挂牌，总经费大约2260万元。就我们维管的记录的部分，那我们会陆陆续续把每一棵树，它曾经发生什么事，比较重大的事故，好、哦，把它建立起来，类似我们健保卡的就医记录。养工处指出，树籍资料建立完成之后，每一棵树都有自己的身份、病历跟维护管理记录。民众如果发现枯枝或树木倾倒，只要通报树籍编号，就能让养护人员确实快速地进行养护工作。原视新闻综合报道。